什么意思呢？就我在垃圾堆里面翻到一张啊，之前没有用过的一张垃圾堆呀、对啊，就堆在那里。那你为什么把我们的二维码丢到垃圾堆呢？不知道啊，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就随手扔进去了。哈喽，你好，欢迎来到离线玩家 online 频道。今天视频的主角是真我657 Turbo 以及 iQOO Z10 Turbo， 它是7620的大电池啊，配上天玑8400。哎，我这个是天玑9400E的处理器啊，这也是我们第一次测了，它是一个7200的电池。那我这个后盖就非常具有赛博风格啊，但是它们是没有做透明处理的，它是一些花纹啊。我的后盖也可以啊，这红多好看啊！但是它配的原厂车是一个黑色呀。啊，直接就给你的优点掩盖了，还是我这个更帅，好吧？这台手机的差价是200块钱啊，我这台真我657 Turbo 是1999，我的是1799起售啊。那么相关的设置及流程呢，我们会打在公屏的某个地方。大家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不要忘记了一键3连加关注啊！接下来就开始我们今天的测试吧。我们现在来到咖啡店里面啊，先来打王者荣耀5v5啊。先用均衡模式，两台手机的设置都是120帧加超高加自定义最高的画质啊。我们游戏里面开的是6格音量啊，但是我坐在这里打游戏，我是只能听到这个iQOO的声音了。我这个真我的声音好小啊，所以它比你大呗。啊，确实，那我往上调2格吧，我调8格。你听得到了吗？可以了，明显大很多啊，还是8格好，8格压录。现在瑞幸是刘亦菲代言了。哦，好喝。之前是易烊千玺的时候，你们就没有一点反应啊？更爱喝了，更爱喝了。这款游戏打了8分钟了，iQOO竟然锁到了90帧。真我还是稳稳的120啊。不是，这在室内啊，亮度也不高，你这还锁，太保守了。有点不太懂这个策略。哎呀，天玑8400不行，懂吗？别狗叫，等会儿你就死。狗叫什么？多少帧了？稳在111、112左右啊。哎呦呦呦！就是我这个真我它帧率是慢慢降的，它不会像它那样一下锁90，这一点还是比你好的，好吧？你别叫。是在9分钟的时候开始锁到110左右的，但是我之前玩的时候也经常会出现115帧这样的，它不是满帧120，不是很稳定。那你刚刚不是说稳稳的120吗？你为什么要欺骗观众呢？刚刚是稳稳的120，就打那种特别的激烈的团战可能会掉一点。你为什么一边吃烧麦一边喝拿铁呀？新时代的中国人是吧？中西结合 ，international， 很国际化。第一把王者荣耀5v5我们打了14分钟。iQOO在8分多钟的时候锁了90帧。真我在9分钟的时候是锁在了112帧啊，一直到游戏最后呢，它是锁在了110帧左右。那么第二把我们就把性能模式打开看，这次的表现怎么样？还抢我人头。什么东西？没有我你能杀的？第二把王者荣耀5v5呢，我们打了接近11分钟，两台手机都没有出现任何的问题啊，非常的稳。由于第二把时间太短了，我们就再打一把，并且这次我们把负载再拉高一点啊。真我是开启了超级 HDR 画质的。iQOO 这边打成了游戏超分，游戏视效增强。你这周末要去干嘛？跟朋友玩啊。玩什么？你管我玩什么？你不是要跟他住一起吗？在酒店里面玩，注意一下青春。青春就在酒店里面玩了。傻，你的青春是在酒店里面玩是吧？这把游戏打了快10分钟了，我刚刚发现它的游戏超分失效了，就温度过高了呗。就是它上半部确实有点热，尤其是方向键那里。你那个发热控制也不如我呀，我这打着完全没有压力啊。你们不是10分钟要退了吗？退了，让队友3打5吧。快点，受害者！等一下，快点，等会儿就不热了。这是 iQOO。好啊，背面其实还好嘞，边框也还好。哦，它屏幕是挺烫的嘞。这个里面哇，这空调房里面啊，我这个上半部分确实比较烫，这我整体都要凉快蛮多。屏幕是最烫的，但是屏幕跟它的后盖差不多哎。第三把我们开启性能模式，并且加高了负载，两台手机呢网络跟帧率依然是没有任何问题。现在真我还有90的电。iQOO 现在是89的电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在这里测一轮信号吧。我们刚刚已经在微信里面录了1分钟的微信的视频了。现在2台手机全都是5G A 的网络了，左边是真我，右边是iQOO。我们现在来发送一下，3、2、1点。哦，真我哇爆杀！真我没有导出，并且发得非常快啊。对，而且他们两个是同时拍完的。现在iQOO才导完。发的也挺慢的。发的也没事，我喜欢慢一点的。这不是慢一点了啊。还在震啊，它没有那个进度直接发完了。而且我们刚刚还发现一件事情啊，就是2台的环境色自适应其实全都是开的，但是又依然是iQOO这边啊会显得明显一点。现在我们来下载一个1 G 大小的文件啊。2台手机都是5G A，3、2、1点。哦，这一次是真我快一点了。哦，他们又差不多了。完了，iQOO领先了。赢了，应该是赢了吧？
爱酷这边还是下的多一点了。哎，刚刚出现一个0，经典啊！哦，真我先下完了，你不是赢了吗？那么一点点不算。现在我们2台手机在电信塔打电话，联通塔刷抖音呢，够了吗？永远不够。慢刷来，慢刷没什么问题啊。快一点。哎，真我哎，啊，5G 对啊，它这个加载怎么这么明显啊？都会有加载，但是真我的感觉是明显一点啊，黑的也多，然后那种加载的也多一点。现在我们是联通塔打电话，电信塔刷抖音呢。慢刷，速度再加快。我感觉电信卡的就还是爱酷差一点，虽然2台都会有加载吧，就是联通是爱酷好一点，但是电信的话就是爱酷差一点了。现在我们2台手机就用高德地图步行导航去南门口地铁站的1号口呀。那我们直接开始吧。我们刚刚过了一个马路呀，我这个真我怎么还在路上啊？不带变的。这边是对的啊，这个爱酷啊，感觉它的这个实时位置有点不太灵敏，我们继续往前走走看吧。而且呢，还要跟大家说一下，就是这个真我一到这个户外啊，它那个环境色自适应就明显一点了，现在真我黄一点了。对，我们现在又往前走了一段路呀，可以看到还是爱酷的位置会准一点，因为我们很靠近商场呀。真我就是在它规定的那个路上，但是它跟我们实时位置是有点差异的啊。但是要说一点的就是，现在真我的亮度是比爱酷要稍高一点的。我们刚刚过了个马路啊，在马路对面，然后过马路途中呢，2台手机的定位其实都是对的，但是拍的时候他们2个都跳到对面去了。我们刚刚想往这个巷子里面走呀，这个爱酷就重新规划路线了，他知道我走错了，太牛了。真我没有任何变化，位置对，并且也没有给我规划路线啊。那我继续往前走了啊，刚刚我往巷子里面走了10米，它的位置对了，然后又走了10米，它重新给我规划路线啊，2台都是让我们回头走，我们不听，我们继续往前走。我们都把药王街走完了，2台手机都没有规划到我们想去的路线，但是这段路程中呢，始终是爱酷的位置准一点，并且规划速度也快一点，都是让我们掉头啊。我这个真我始终慢半拍啊，而且它最后一次规划之后，它定位直接停在那个位置了。我们现在是在这个十字路口的。我们现在是爱酷这边这个位置啊，然后真我这个就真不对啊。哎，我们继续往前走吧，看看会不会给我们规划一条新的路线。但是真我亮度确实高一点啊。我们在这个街上走了10来米，爱酷率先重新规划路线啦。而且位置也是对的呀，这个位置是对的啊。真我这边就没有规划路线，然后它位置跳了一下，但是跳错了。我们其实是在它实时位置的对面呢。就这个精度确实差一点啊。无话可说啊！我们又往前走了一截，这个真我终于是给我规划路线了，但是非常的离谱啊！他一直认为我们在道路的左侧，他认为我在这个小区里面，然后给我规划了一条他自认为对的路线，这啥呀？但实际上呢，我们是在这个大路上啊，就是爱酷这边这个是比较正确的，直接被我 KO 了。这纯在乱指挥啊！啊！无语了。我们这条路都快走完了，这个真我终于是知道他走错了。他现在给我重新规划了一条路线啊，现在定位跟路线都是对的，跟爱酷一样了。我们刚刚又过了个马路啊，我们现在在三王街里面，这个真我位置又不对了，它还在那个左侧那条路上呢。那这个步行导航真我是明显的没有爱酷好啊。我们在三王街上走了30来米，爱酷又重新规划路线啦。真我依然是没有规划，但是它现在实时位置是相对准确的，就感觉它永远慢这个爱酷一拍啊。认输了，认输了。它为什么这么经典啊？我就是这么的强，没有办法，我的手气就是这么好。啊，它就好了。10米吧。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按照导航路线走吧。我们顺便再刷一下美团。这个美团刷的好卡呀，爱酷。对啊，好卡呀，这个爱酷。我的天哪！它不仅是掉帧的这种感觉，它这个加载也非常明显啊。而且看一下现在这个亮度，明显是真我要高一点的啊，真我是要高一点。看一下亮度，看一下亮度，你这个太卡了。它刷不动有点。它已经拉满了这个爱酷。那我真我还没拉满。你拉满，爆杀它。你看这个亮度，你看一下，你说一下话呀啊！不想说话。你不很强嘛？肯定是处理器的问题啊，这就变处理器的问题了啊。真我这个刷的时候也会有那种白色加载啊，稍微有一点吧，但是比爱酷这边是要好蛮多的。它就完全刷不动了，它这个就没有那种流畅的感觉啊，这个。我们导航了40分钟，差不多也到目的地了，就直接退出吧。后半段的导航呢，我们基本能在商场里走了，因为结果已经很明显了，就是爱酷是断档的强于它呀。我这个真我的优势就是亮度了啊，它非常坚挺啊，因为今天我们在外面走的时候，太阳也会非常大，我这个亮度能拉到很高。爱酷呢就感觉在有点偷的那种迹象了啊。
然后我们期间还刷了15分钟美团，刷美团的表现呢是真我要好一点啊，虽然也有加载的情况，但是没有 iQOO 那么卡顿啊，它有点刷不太出来。导航完之后呢，iQOO 只有76的电了。哎，真我还有78的电啊，你这什么垃圾7600毫安时啊！你后面肯定崩。现在是中午的12点18分啊，我们今天已经使用了1小时40分钟的手机了。接下来呢，我们就使用百度地图步行轨迹之路穿一下南门口的巷子啊。今天搁这儿躲太阳呢。摇滚好像死了，我也死了，我还活着。摇滚没了，你跟我一起死。什么东西啊？殉情是吧？我们步行轨迹了12分钟啊，现在到达目的地了。来看一下两台的表现吧。首先是起点，起点就差得非常一致啊。我们应该是要在这个地铁站的上面的。不对，你这个iQOO怎么有个这种小尖尖呢？有着犹豫的回头啊。对啊，我这 iQOO 的屏幕好烫，我永远都不敢摸它。刚刚确实这个过程中iQOO的屏幕是比较暗的，真我是亮一点的，而且iQOO是已经拉满了，但真我还是没有拉满的。钢筋箱子这个地方大家都还可以啊，是真我会稍微差一点，iQOO会在路上一点啊。整个iQOO其实这一节都比较在路上，但是真我呢是只有一点点在路上了。好，看一下回头路，完了，回头路其实都挺差的吧？我们是没有交叉的啊。对，这一节都差不多吧。好，再往后啊，这里是真我要差一点了，它飘到楼上比较多了。iQOO是比较接近路一点的，但是iQOO这里就又往上飘了一点了啊。这里是真我好一点啊，iQOO就有一点点又往里又往外了。然后我们又往巷子里面走啊，这个穿楼是真我更严重一点。iQOO呢虽然也比较差吧，但它路线起码是正确的。这个真我的路线就歪歪扭扭的，一直在穿楼啊，这个地方就都挺差的了。iQOO可能会相对来说好一点，因为我们是在这个位置走的啊，它只是最后这里出去了。对。但是真我呢，就完全偏到上一栋楼去了。我们是靠68栋的，它完全贴着69栋在走。啊，再往后，哎，啊，这是什么？这是摇准不死的地方吗？我们虽然在这里停留一下，但是没有iQOO这么歪歪扭扭啊。对。哎呦，都不太在路上。对，这一节就都挺差的。但是在后面他们就都比较在路上了，是真我可能还好一点，iQOO这边就又偏出去了一点啊。最后就是这个比较开阔的古潭街了。前一节是真我好一点，我们是贴在道路的右侧走的，对，这个iQOO靠左了。但是呢，到了后面呢，这个真我就慢慢的往右边偏了啊。但是iQOO还是在路上的。我觉得反正表现都不咋样。步行导航之后呢，iQOO只有73的电了，真我还有75的电啊。它亮度还比你高很多嘞。我们饭前就打一把金铲铲呀，iQOO最高只能开到60帧，而且连至帧的选项都不行，纯废物好吧？我真我可以开到120帧，加超清加至帧的画质啊！不得不说啊，要夸一下啊，这个绿厂对于金铲的适配真的很快啊。他这出来迁就一下我。废物。刚刚玩了10多分钟，我发现iQOO突然变亮了，左边的是iQOO啊。它现在确实比真我要亮一点点啊。我这个真我亮的也够用吧？你稍微拉一点点吧。好喽。你是怎么了？解除了温控了是吧？不知道，就突然恢复了就可以了。那我现在真我亮的条是拉的很低的。那你跟他拉一样吧。被韩宝抬走了。喜欢我的妖姬吗？傻呗。我们打了差不多35分钟的金铲铲。在后期人一多的时候，我感觉这个iQOO可能就掉帧，应该是没有60。60你也掉啊 ？OK， 就垃圾就是垃圾好，我的真我帧率跟网络都没有任何问题啊，玩的非常爽，也成功登顶吃到了鸡啊。你就是硬要讲。那么菜马上就要上齐了，待会我们就把手机交给大师来拍点照片。准备要拍照了，但是很搞笑，朋友们。去年G9它不是有超广角的吧？那今年的为什么没有了呢？它直接就一颗镜头啊，有景深的景深，景深啊，它旁边那个就是凑数的啊，朋友们，只有1倍和2倍啊。真我呢是有0.6倍的啊，它是有超广角的，那就1倍拍全部的菜，2倍拍单个的菜吧。iQOO用的就是鲜明啦，这个鲜明好像鲜的也不是很明吧？我怎么觉得还没有真我这边鲜明呢？从情侣框上看的话，我是不可能选iQOO拍出来的这个菜哦，但是它也不是每个菜都这么丑吧？我现在看成片啊，它有些菜还可以。吃饭期间我们就在 B 站看1080P 的原画直播呀，我发现那个 iQOO 好像有点问题，它切到1080P 原画的时候会缓冲很长时间。现在好，你看它缓冲了。啊，真我这边其实导游进来没问题，而且它亮度还高啊。你行不行啊？缓冲不明白了。好了，有可能是软件的问题吧。我先退出重进之后就没有问题了。
30分钟的 B 站直播看完了，现在 iQOO 只有56的电了。真我还有59啊，现在是下午的2点04分，我们今天已经使用了3小时20分钟的手机了。现在我们来进行微信视频通话，现在是前置。真我呢会有点黄黄的，然后它也默认带点美颜呢。iQOO 这边呢就显得白嫩一点，但是我确实也比较接近iQOO这边一点啊，而且iQOO看上去这个视野也会稍微广一点啊，但是这个清晰度的话，我是觉得是真我高一点的。后置的话，视野也是这个iQOO要广一点的啊，iQOO这边也比较接近真实一点啊，感觉真我这边这个对比度有点高啊两台手机动起来都还是那种安卓正常的那种卡卡的啊。那我们走吧，看到没有？干嘛？是诈骗啊！我不搞网恋啊，我只玩真实。谁对你真实？我们已经打完10分钟微信视频通话了，打到7、8分钟的时候，我们2台手机都把壳摘了。我感觉iQOO还是会稍微热一点，它的背面。我的真我觉得完全可以握住啊，这也没什么热的吧？我们是在阴凉处打微信视频通话，太阳现在也没有特别大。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在太阳下刷5分钟微博吧。等他们散会热吧，还是好的，朋友们，我们现在要开始在大太阳下刷5分钟的微博了。2台手机都是5G A 的网络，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亮度啊。真我还没有拉满，那我们把它拉满了，左边是真我啊，iQOO已经拉满了，全部拉满的情况下是左边的真我会稍微亮一点点啊。那我们现在开始刷吧。能够感觉到的就是真我这边的滑动阻力要小一点啊。它刷东西会比较多一点可以很明显的感觉到，就是iQOO这边已经降了一点亮度了。现在气温是32度啊，我们现在大概刷了2分钟的时间了，这个iQOO很明显的是低很多了。现在刷了大概2分半钟，这个iQOO又变暗了，就是非常明显的变暗啊。它现在的亮度已经完全不比左边的真我了，而且我们这个太阳其实今天云是挺多的，一会儿大一会儿小的啊。我的这个亮度下，真我还是很坚挺的啊，而且看得非常清楚。对。也很爽，但是iQOO这边是只能够看到了吧？对，2台手机虽然都是5G A 的网络啊，但是我感觉iQOO这边的加载已经开始有一点点慢了。现在刷大概3分半钟，这个iQOO的亮度已经非常低了，这可能是我们测到目前为止亮度差距最大的2台手机啊，这个环节。我可能是真我太强了吧，这也太坚挺了，感觉它拉满了亮度没什么变化的。对，好猛啊！好的，我们现在已经刷了5分钟了啊，差不多。可以看到，就是真我的亮度会比iQOO高非常的多啊，但是它现在好像降了一点点。我们来看一下2台手机现在都是拉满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亮度的差距啊，非常大。2台手机全都是5G A 啊，但是他们到后期的时候都是有一点需要加载的那个情况了，但是2台手机都没有锁帧啊，都还是比较流畅的，大家可以看到吧。我先来摸一下2台手机都能握得住吧，没有到特别烫的地步，但是真我会明显烫一点，毕竟它亮度高那么多，亮度高太多了呀，对吧？那我肯定选真我，这个表现它爆杀iQOO。我们现在开始录像啊，我们的小宝已经站在那边了，太阳呢大概是在12点半钟左右的方向啊。来，我们现在看一下，2台手机都是可以4K 60帧的，我们就开启他们的标准防抖了。我们现在是逆光，我现在慢慢的向它走过去。从这个取景器上来看的话，就是这个真我啊，它可能对于这种高光比的场景是有一点点，就是对人脸它不会优先曝光啊，而且感觉它的对焦有点问题啊，好像没有对到人脸上一样。iQOO 这边呢，就是背景爆掉了啊。哎，你这个真的好奇怪啊，这个真我现在对到了，现在对到了，现在对到了，但是我稍微拉远一点，它就有点对不到了。好，我现在慢慢转圈。这2个的话我都不想选啊，硬要我选的话，我可能还选真我吧，但是真我对焦感觉有一点小问题。我再往太阳的方向走一点，看能不能看到一点什么眩光。有吗？这个iQOO已经掉帧了，iQOO已经掉帧了。它现在取景框明显要暗很多啊，可以看到吗？这个iQOO，它现在屏幕是明显暗一点的，然后已经锁帧了。而且真我在这种比较远的情况下，这个人比较小的情况下，这个人真的好暗哦。从取景框上看啊，好，我现在向他跑过去啊。我现在在跑着转圈。这2个的效果确实都不怎么样吧。我们准备拍前置的录像真我呢是有1080P 60帧的，但是iQOO这边是没有啊。
它只能拍30帧，好捞啊！真的有点捞啊。那我们就拍1.8比30帧吧。首先我就想说这个取景框啊，真我非常清楚，这个iQOO真的看不清，而且它好像拍人比较红吧，然后加上它现在画面又比较黑，我就感觉我现在变成非洲人了，我也不好评价什么。前置的这个广度的话是真我要稍微广一点。然后我感觉他们这个背景都有点曝光不太正常的感觉啊。现在是逆光，来我们转一下吧。哦，这样就好多了，真我可以了。哎，这个iQOO真的太暗了，看一下防抖。啊，30帧就那样吧。这个人脸的话，我觉得还是真我会稍微好看一点啊。但是真我美颜感觉明显一点。iQOO那边呢，就背景真的包的不行啊，然后人就是红红的感觉。我们现在用人像模式来自拍一张啊，哎，这个取景范围就很明显是真我广嘛，对不对？而且这个屏幕亮度大家是很明显的可以看到的吧？那我们来拍一张吧，啊，都是用的人像啊。我们在逆光拍一张啊，3、2、1，笑得很假。普通的拍照模式我们也来啊，哎，这边真我是开启了什么合影啊？好，来3、2、1，我们在顺光再来一张，刚刚是逆光。自拍完了之后呢，我就来拍小宝的人像了啊，先逆光吧。iQOO呢是用的经典人像啊，它是1倍、1.5倍跟2倍。那我就用1倍跟2倍了，因为真我这边是1倍和2倍啊，其他都是默认的，我们就不会去多动了啊。真我这边跟绿厂的那个情况是差不多的，就是它实时的虚化会比较明显啊。取景器上看无论如何还是真我会好一点啊。我们在顺光拍2张，大家看一下现在这个屏幕亮度啊，我天哪，这iQOO都看不清，这天壤之别吧这iQOO这是什么呀？没法很好的描述了，大家感受一下成片吧。真我这边其实它这个人像也显得有一点点偏色了，感觉有点偏太黄了啊。大家最后看一下成片吧，搁这干嘛呢？终于有散热背夹了，但是现在就不露出，好吧？因为这2台手机拍完照真的太热了，实在得上散热背夹了，不然这屏幕根本看不清嘛。尤其是这个iQOO啊，它发热严重，然后呢，手机屏幕亮度也暗。我说实话，真我虽然挺烫的，但是它至少亮啊，对吧？没办法呀，只能在这等啊。而且我们照其实没有拍完。至于是谁家的散热背夹呢？大家过几期就知道了。别管是哪一家啊，只要是散热背夹厂家就可以找我们啊，这里就随随便便就给你开始招商了啊，就给你植入了呀。好，质量好也不贵啊。好，那我们呢散完热了，就先拍一下后面的这个建筑吧。很尴尬，这个真我是有超广角的。那没办法，这个iQOO就赔一张1倍吧。iQOO我们用的就还是鲜明啊，只能说这个iQOO的鲜明确实还蛮鲜明的。这个天空感觉蓝很多，我怎么感觉这个iQOO裁到2倍，这个取景框就不是很清楚了呀？而且它现在取景框真的好卡呀，这个拍照的体验是完全不如这个真我的呀。它现在不烫啊，感觉这个5倍就已经很抽象了啊。虽然说他们的10倍都非常的抽象啊，但是iQOO只能放到10倍了，真我呢是20倍啊。那接下来呢，我们就不用超广角了。虽然说真我是有超广角的，但是超广角也就那样啊。我们再拍一下这边这些绿植吧，真我其实是会比较接近真实啊。这个iQOO这边感觉颜色有一点太浓郁了，绿植就多拍2张吧。iQOO真的裁到2倍，这个取景框上就已经感觉不清楚了。拍照体验挺差的，说实话。我们再对着那边的杜甫江阁啊拍一下。iQOO呢，因为它最多只能10倍，但真我有20倍啊，我们就iQOO多赔一张10倍吧。怎么超广角跟10倍都得赔，我真的无语了。便宜200的。iQOO拖动这个变焦环的时候真的非常的卡呀，而且我拉到5倍的时候，他们两个对杜甫江阁上在反光那些地方。是会有一些那种色散的啊，真我这边是绿色的，iQOO这边是红色的，但是最终的成片他们应该会用算法把它处理掉啊。我刚看了一下成片啊，这个我只能说蓝城的算法是真厉害，那个10倍的清晰度爆杀了这个真我啊，很恐怖，跟取景框的差异有点太大了这个iQOO。但是最终成片呢，确实效果挺好的。最后我们再拍一下他们的微距啊，就是这里有一片叶子啊。我们1倍拍一张，2倍拍一张吧。1倍我们就不凑得很近了，2倍我们就用他们最近的那个对焦距离了。等一下，这个真我为什么出现这种重影啊？你可以看到吗？它上面是变成那种有重影的样子了，很奇怪啊。再离远一点，它不是那种虚焦的感觉啊。iQOO就会对得近一些了，这是那个微距镜头在发力了吗？景深。刚刚我们在这里刷了5分钟的微博，拍了视频，拍了照片。现在iQOO还有44的电。
真我还有49。现在下午的3点06分，我们已经使用了3小时58分钟的手机了。接下来我们就使用高德地图坐车去往后湖啊，途中我们会经过南湖的隧道，我们会重点关注他们在隧道里的表现。哎呀，这个电量已经过半了，怎么说换机吧？肯定要换呀！我现在用这个飞舞爱酷了，好吧，真不想用。我们现在已经上车了，2台手机都有车道机导航，但我们现在走的是辅路，他们都是错的。现在我们已经离开辅路了，现在是左边的真我会稍微亮一点。现在我们来一个左转，看看谁更灵敏一点。哦，2台手机表现都差不多。我们现在已经拐到这条路上了。OK， 现在我们右转要进入到隧道了。现在我们在左侧行驶啊，右边的 iQOO 亮度很快降下去了。现在他们俩进程有一点点差距，但不是很大。我感觉右边的 iQOO 有点延后了。现在我们马上就要在这弧线上面行驶了 ，iQOO 是延后了。而且我觉得 iQOO 的亮度有点太暗了吧。现在我们前方就是岔路口了。左边的真我是准一点的，岔路口就在前面，我们马上要进去了。OK， 我们已经进入到岔路口里了，iQOO拉了在这里，它还不动。好家伙，iQOO直接闪现过来了。好的，我们已经出来了，左边的真我率先跳了一下，右边的iQOO还没什么变化，哦才动，已经汇入到主路了。从隧道出来之后，2台手机表现又都差不多了。现在我们马上要到目的地了。我们导航了15分钟，已经到了目的地了。在直路上，2台手机的导航都是差不多的，但在隧道里面，尤其是过岔路口的时候，是真我的表现最好啊，它基本上都是对的。iQOO 呢是过了好一会儿啊，才闪现进了隧道里面。iQOO 在你手上，那我是个支持真我的好不好？我有了新欢也不会忘记旧爱的。那么现在 iQOO 还有42的电，真我还有46的电，现在是下午的3点半，我们今天用了4小时12分的手机。接下来呢，我们2台手机用支付宝扫一下2维码吧。左边还是真我，速度差不多吧，但是真我有广告啊，就是这种，随机出现的。再扫一个书一店门口的2维码，送。啊，iQOO好像快一点点啊。告诉你们刚刚干了什么了呀？4小时20几分钟，你还要计算一下是什么意思啊？我计算一下，我对他们的续航有一个预估，好吧？iQOO剩余38%，真我剩余35%吧。就差3%是吧？对。然而实际上是多少呢？实际上真我是44，iQOO是40。这么厉害，超过我的想象。你有没有想过，真我在电池更小的情况下，亮度更高的情况下，它电还比 iQOO 多呢？没有想象，因为我觉得他们两个电池差的还挺多的，有接近500毫安时哦。虽然它的芯片会好一点吧，但是没想到它续航居然还会好一点。我觉得顶多相同。哎，它亮度真的高很多哎。那我觉得可能是 iQOO 的这个调教不是很好。现在我们已经来到这个信号比较抽象的书一朝鲜草了。现在2台手机的联通全都是4G 的网络，啊，它们亮度就是这么个情况了。我们给它开关过了，我们已经在微信里面录了1分钟的视频了。我们现在开始点击，哦，真我还是没有导出，但真我也不发呀。刚说完就开始发了，多说一点啊，iQOO 现在才开始发。哦，我用的真我，肯定真我好。朋友们啊，现在我们已经发了有5分钟了，就一个是一半，然后另一边没有进度。我们就不等了吧，这样子太久了呀，这5分钟没发完。比赛结束。我还想说一下，就是这个iQOO它这边，哎，你看它刚转完，它开始有一点点进度了，看到没？我天啊！5分钟导完了，5分钟导完了，哇，这太夸张了。那行吧，就这样吧，这2个都非常差。我们下载这300兆文件的网页都点不开。哎，iQOO 最后是打开了，它现在网速我最高的时候看到它接近100 KB 每秒，打开了很值得骄傲嘛，比它强就行。干什么？我在寻找信号。它已经搞好了。他能嘲笑我？就我得在那个网页打开之后，再点跳转到浏览器打开，这一步 iQOO 就直接记掉了，打不开。哎，你看无法连接到服务器。就直接没网了，我这已经是第3次尝试了。你看这边中我已经等你很久了。飞行模式，开关飞行模式。我刚刚开关了飞行模式，等了好久，终于是进入这个下载界面了。好嘞。我们终于打开了这个300兆的网页呀，我们直接下载吧。我点。这个iQOO直接是没有网速。iQOO 能进到这个下载界面就已经拼尽全力了。那这广告怎么这么溜呢？对啊，这广告在这儿。内置的，这已经不是断不断流的问题了，朋友们，你可以看到这个iQOO完全就是没有网速。iQOO 都没有加入这场游戏。开始下了，好久啊，它才开始下了。真的，一进来下载速度就会比真我要快一点。广告还变了iQOO，被你发现了。你怎么就盯着广告？要黑他是吧？iQOO出师无力，iQOO中道崩殂，iQOO捧起奖杯发表感言。感觉会有这种断流啊，现在就变成0了。
啊，停在这里很久了啊，这停了大概20秒钟，又变成0了啊，现在是真我，又下的更多了。它已经停在这个0已经有半分钟了。谁是0啊？爱酷是0啊，谁是爱酷啊？谁用的爱酷啊？啊，韩宝用的是吧？你变成0已经很久嘞。还背得回来吗？还有机会吗？我也为你做哎呀妈，好恶心，我快受不了了。朋友们，下了3分多钟啊，这个真我，它刚刚出现的是等待网络啊，然后它回来之后就变得很快了，然后爱酷这边就一直在0啊，看这都已经1分多钟、2分钟了。爱酷还没有等到属于它的网络。现在已经下了6分多钟了，这个爱酷呢就从2分多钟一直卡到现在就都没有信号啊。是这样的，因为今天呢长沙这边是有那个学业水平考试的，联通卡呢是说在学校附近的话是有可能会被屏蔽信号的，就是信号可能会变差。但是我们搜了一下，我们最近的旁边的中学是1.6公里，直线距离1.6公里。我们走过去的话要2点几公里啊。我们为了就是杜绝这个现象啊，我们现在把2张卡全部都切换到电信，再重新下一次啊。现在我们2台手机已经切换到了电信呢，重新下载一下300兆的文件，看看他们有没有什么问题。我们只有联通收到那个说信号会被影响，但是电信没有啊。来，3、2、1，走。真我是晚点了一点啊，还是好慢啊这玩意儿。我们切到电信来之后，这个爱酷啊还是会到0啊。现在也下了有差不多5分钟了，爱酷呢是偶尔可以飙到1兆的样子啊。然后呢，它也会掉到没有速度。真我呢就一直是这种很慢的速度啊，但它不会掉到0啊。而且现在可以看到，就是爱酷是明显下的比真我多很多的。我们现在用的是电信卡，反正电信没有给我们发那个信息啊，而且他们也确实是有信号的。刚刚我们从那个信号很抽象的输液超音彩出来，我操，好难说啊。刚刚我们从那个你就是信号很差就可以了。别吵别吵。刚刚我们从那个哎呀，行不行啦？来，刚刚我们从那个信号很抽象的抽象。刚刚我们从那个信号很差的数据超音扫出来之后，才走了5、6米，2台手机联通都恢复到5G 了。那看到没有屏蔽啊？对啊这有屏蔽什么啊？我们初步感觉就是这2台手机在这个数据超音扫信号就是非常的差。我们在这里再给他们下载一下好吗？那个店就在那里啊，我们就在这个位置，来看到底有没有屏蔽这一说，好吧？左边是真我，右边是爱酷啊。我们先在外面重新下载一下这个300兆的文件，点啊，这不就有速度了吗？爱酷有1、2兆的速度呢。真我为什么就没有了？只屏蔽了你真我的联通呗，爱酷这边就没有影响呗。现在都3兆多了。对啊，你看它还是会掉到0，看到没？这个问题还是有的。你看还是会掉。你那边是怎么回事呢？真我我有8KB 5G A 啊，我这还是啊，并没有很 A 啊。我手动暂停一下了。作弊。哦，有了。有了2兆，那还是比里面快多了吧？你现在速度不是上来了吗？来，开始了。速度不是上来了吗？我靠10几兆了，加油！那爱酷怎么这么慢呢？你爱酷也给它重启，能不能重启？耶！好，继续。 Come on！ 你看真我现在这边很快啊。Oh yeah！ 感觉他的网被真我抢走了。你看真我一出来就超猛。我宣布真我赢了。初步判定是没有那个屏蔽的那一说的啊。真我已经下完完了，了，怎么说啊？你也没有变快啊。你也没有变快啊，我重启一下，把你的屏蔽了。再重启一下。就屏蔽了你的，就很慢了。不等了吧？哎，打王者是吧？那说明就是他们俩的联通信号在那个烧烟草就是非常的差，表现很差劲，感觉是我们测过里面，感觉比 iPhone 还差了吧，有点逆天。我们现在在室外来打王者荣耀10v10啊，但是我们这里是有伞的，在阴凉处晒不到太阳。那么第一把呢，我们就打均衡模式，并且把游戏相关的设置我们都调回初始状态了。刚刚来了一阵很大的风啊，这个遮阳伞摇摇欲坠。你怎么看待这2个人现在这边躲太阳啊？有本事你们俩别躲。我们俩肯定要躲啊。对啊。你们不是为了测试吗？我这游戏一进来真我就103帧，爱酷92帧就要锁了吗，95帧。这外面虽然是33度，但是你们2个都是没有带壳的啊。哦，110帧，到底多少？那就是稳不住100帧上下吧。那爱酷就在90帧上下了呀。这个太阳晒到的位置还是比较的精髓啊。补一补维生素什么？维生素 D 是吧？反正不知道是 B 还是 D。这把游戏打了不到2分半，真我现在是94帧左右啊。刚刚我还看到了一次跳到102呢。看样子是还没有锁呢。对。感觉在锁与不锁的那个边缘疯狂的在那里试探啊，就像这个阳光一样嘛，对吧？在疯狂的试探。真我应该锁到90帧了，打了4分钟。看一下啊，确实，现在已经是89帧了啊。爱酷还是在90上下浮动啊。现在就90、93这样子啊。这把游戏打到7分钟左右的时候，真我是锁了80帧了。现在已经是81帧啊。
那个中国的均衡模式，它帧率一直在往下掉啊，那我爱酷还在90帧上下啊。你这个9300加是不是装错了呀？它不是9300加，它是9400E。哎，你怎么说？哦，那你这个9400E是不是装错了呀？什么东西啊？我意料之中，好吧，这个绿厂的均衡模式就是怂，好吧，意料之中。怎么还干不过人家天玑8400啊？虽然我这个镜头对着他们拍，好像是能够拍到太阳的，但实际上是没有的。你看这个太阳是没有晒到那边的。爱酷现在50-60上下了，突然间啊！你不是还嘲讽他我吗？炸了！我刚才一复活，感觉整个世界变卡了。纯废物！虽然我打团50-60帧啊。哎呀，香槟开早了，这8400还是不行啊。很正常啊，它芯片差一点，锁帧也很正常，好吧？9分半的时候锁的60帧，这6帧上下。你怎么不说你的亮度已经拉最高了，都没有真我没有拉到最高亮呢？我这最高亮度还没真我的自动亮度高呢。这个反正就这样吧。iQOO 这手机反正我也不感兴趣，我真不想换机啊。这把游戏打了11分钟啊，真我最后锁到了80帧，我感觉时间再长一长，也有可能锁到60帧。iQOO 是一直在90帧上下，在9分半的时候是锁到了6帧上下。那么第二把呢，我们就把性能模式打开，看这次他们表现怎么样吧。真我也打开了超级 HDR 呀。iQOO 呢，我就打开了游戏超分和游戏视效增强，触控采样率呢也调到了高。他们这个不会开了性能模式也锁吧？那得问你啊，你要不要先散一下为什么要问我？我又没用过。这把游戏打了2分半啊，这iQOO可能设备温度过高吧，它的游戏超分跟游戏视效增强都同时失效了。真的废物！这把游戏打了6分半了，真我这个帧率很奇怪，它就偶尔会跳到100、110，然后又立马会回到120。iQOO 一直是稳在120的，但是它负载其实会低一点，它那个什么游戏相关设置都已经失效了嘛。等一下，我现在打团最高只有90帧，应该打完团就能回来吧？我觉得打团锁帧非常的难受啊，因为你的它会很影响你的操作，就影响你技能的精准度。你这波因为打团是决定胜负的关键啊，你打团掉帧，那你这波团不就输了？打完团了，现在慢慢回到120了。那我感觉没啥用啊，你结果都出来了。你回到120，它就回来了呗。这把游戏打了10分钟啊，iQOO 是锁到90帧上下了。它那个游戏的那些东西全都关掉了，它还能够锁90啊。虽然90帧，但是我玩起来也很烫，玩的时候是有点握不住的。93，94，它慢慢回了，感觉。它是个塑料边框。我这真我就是一个人的时候，这也是120，只要有人就稳不住。那太厉害了呀！那我觉得还不如直接锁到100帧。我们这把游戏打了13分钟，真我在5-6分钟开始的时候，只要一有人就稳不住120。反正一个人的时候120是挺稳的，一打团可能就50-60、80-90这种。iQOO 呢一开始是稳得住120的，但是打了2分半，它的游戏相关的设置因为发热啊，全部都取消了，并且在后面也锁到了90帧上下。让他们问一下，来，边框是没什么热感的，塑料嘛。后盖也还好，但是屏幕就有点烫。真我也是一样，就边框和后盖基本上不烫。屏幕的话，感觉和 iQOO 差不多，感觉略低一点点。我的之前更烫，因为它的负载高一点，它是开了这个游戏相关设置的，锁帧了它温度才下去的，我当时就有点握不住了。现在 iQOO 还有20亿的电，真我是27的电，现在是下午的5点06分，我们今天用了5小时31分的手机了。你怎么电池更大？怎么还啊？感觉差距越来越多了，感觉这个 iQOO 后面的电不太经用啊。你亮度还低呢。哎呀，没话说吧。接下来呢，我们就坐地铁刷信息流了，还是先来整抖音呢？咦，哎，你这个抖音怎么回事啊？这谁的？怎么回事？这不对啊！啊，这对了10分钟抖音刷好了，看看小红书啊。你这个真的是，我觉得你评价一下，我看一下，我靠，你们小红书也是这样的？我说他吃得消吗？这不是我的小红书呀。那谁的？你用的不是你的？谁的？我的小红书啊，但是他搜索了，好吧？没有搜索啊。人脸识别了。拜拜。刚刚我们已经刷了10分钟小红书了，先来换淘宝。你现在很自觉的给我检查了呀？很正常。我们现在已经刷完了30分钟的信息流了，我们还在地铁上啊。我们现在看20分钟的 B 站4K 视频，我们自己的。你怎么没有位置啊？我不屑于做。刚刚我们在地铁上已经刷了30分钟的信息流，还看了20分钟的 B 站4K 60帧视频啊。
现在 iQOO 还有12%的电。真我还有16的电，现在是傍晚的5点57分。我们今天用了6小时21分的手机，那么赶紧开始我们最后一站的甜品站吧。我们现在已经到这个信号很差的厕所了，现在是晚上的6点过1分啊。那个考试肯定是考完了，好吧，就不存在那个信号干扰的问题了啊。本来其实今天在书记上烟草也可以证实了，就是没有那个信号干扰的问题啊，就是比较差。那我们现在用联通来打个电话，3、2、1，走。好，爱酷通了。耶！不会吧？你这个联通2格呢？你看它这边1格打出去了，听真我怎么说？对劲吧？再给你一次机会。你一个人打好吧，他不陪你打了，来吧。需要有人帮我打才能打出去啊。也打不出来啊，刚刚不是没打出来吗？现在我们在微信里面准备发一个表情啊，3、2、1，走。都在转啊。哎，爱酷发出去了啊，真我也发出来了。你怎么没有收到啊？但是你没有收到真我的哦。有点捞啊，扳回一城了。无法连接到了。哎，iQOO直接没网了。你怎么办呢？我红了，我红了。微博来，我们2台手机已经进入微博有半分钟了，这个没辙啊，好像。现在他俩就是1胜1负1平，好吧？这个抖音决胜吧。我们已经进入抖音了，哎呀。iQOO显示网络不稳定，但是它好像刷出来了。对。刷出来了。啊？什么意思啊？它是刚刚那一些是刷出来新的。对。但是真我这边就刷不出来啊，网络不稳定，当前无网络。我感觉iQOO好一点吧，它是刷出来了的。我刷出来好几条呢，不过真我也还行吧，至少它点赞点上了啊。已经切换到电信卡了，来直接打个电话，3、2、1，走。OK，iQOO打出去了啊，真我慢了一点点啊。哎，收到了之前的消息。收到了，哎。我们现在微信来发3个表情啊，3、2、1，点。哎，iQOO发出去了。真我还在转啊，那就啊，完了，是有点差的。哎，他收到了，但是还没发出来。搞什么啊？iQOO好呀，你要发出来了，发出来了。你看我都收到你发的了，你这还在转。这个太慢了啊，这确实是真我差一点。我们现在已经进入微博了，同时刷新一下，3、2、1，松。有点转了，是不是？完全刷不出来啊，这微博。对啊。行吧，已经30多秒了，这个根本没办法刷出来的。2台手机信号这么差吗？iQOO出现信号不稳定了，网络不稳定了。那他们俩微博跟抖音都刷不出来新的，但是呢，是iQOO的表现稍微好一点啊，打电话跟发消息会稍微快一点点。你看这个iQOO也是无网络，都无网络的。哎呦，这电信好差，他们。其实联通也蛮差的。那在这个厕所呢，联通就是iQOO比真我好一点点，但都是非常差的程度啊。真我是能发消息，但是微博跟抖音呢，他们都是不太行啊。iQOO的抖音还能刷出来几条。现在我们2台手机是由一个人拿的啊，我们把二维码遮住了，来3、2、1，走。啊，几乎就是一样的了，这个姿势非常的健康啊。好，左边还是真我啊，来3、2、1，松。没有反应，然后有一辆车过去了。无论是屏幕还是取景框，都是这个iQOO会暗一点啊。那我往前了。你往前吧。好，iQOO先扫出来了，真我这个就差了有半米吧。什么意思呢？就我在垃圾堆里面翻到一张啊，之前没有用过的一张。垃圾堆呀。对啊，就堆在那里。那你为什么把我们的二维码丢到垃圾堆呢？不知道啊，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就随手扔进去了。现在我们到这个很暗的地方来扫一下二维码啊。今天这个门呢跟平时有点区别，它今天开的是左边啊，左边还是真我，右边还是iQOO。可以看到现在iQOO的这个取景光非常亮啊。来3、2、1，松1米。好，速度几乎是一样的。左边还是真我，右边还是iQOO。现在我们离那个二维码大概有3米的样子啊。3、2、1，走。2台都扫出来了。我们今天这个暗光扫码环境跟平时有点不太一样啊，这里可能之前被淹了一下，然后我们这是在右边扫的，然后左边会有光渗进来，所以他们就容易扫到一点。朋友们，我们刚刚走的时候感觉这个地下车库应该是淹过水啊，这个禁止驶入都歪掉了啊。感觉这个电梯里面广告牌也是被淹过了呀，这个怎么会变成这样呢？这负片效果是吧？我们今天的整个流程走完了，手机用了6小时35分钟，此时真我还剩11%的电。
爱酷还有8%。那么接下来呢，咱们就打王者荣耀10v10，给它上点强度。画质什么全都拉满了，电竞模式。主要也是我们今天王者打的时间会稍微短一点嘛，所以都没有进入到那个什么，没有那个10v10大混战嘛，所以看看这把能不能有这个机会啊。在游戏开始之前，我们还是看一下亮度啊，这个真我还是会比这台爱酷高一点啊。那我把爱酷的亮度锁了，跟它一样吧。OK， 差不多了。我现在坐在这个商场空旷的地方打游戏，还是联通卡，信号应该很好的。但是我就让经常会变黄，而且它信号不好的时候帧率也会掉，你看到没有？哦，它现在已经只有113，哎，80多，它会一直跳。94，这个地方现在不存在什么网络影响了，这就是一个正常的啦。真我还可以啊。这把10v10才打了3分多钟，我发现我的爱酷只有4%的电了，也有可能是这个电太少了，它限制功耗了啊。它开始限了呀？对，我那些东西掉了吗？那些什么？没掉，还没掉，因为没有发热。我竟然能看到80帧。真我这边还有9%的电呢。而且你们的网其实是一样的，都是联通啊，现在。但是真我就没有什么问题啊。对啊，我变黄，它变红了，刚刚黄了。晚上卡了。你就刚刚一直在黄。就帧率一直在变，然后网络也一直在变。这把应该能打大混战吧？我反正打不了，我就1%了，好吧？你就再撑多久了？再撑着4-5分钟不就到了吗？15分钟可以终局之战，现在马上12分钟。我反正从4%开始就一直是帧率跟网络同时出现卡顿，然后玩的就非常不爽。我也不知道我在干什么。都没掉吗？没掉啊，因为它根本就没有发热，我感觉它就是电量太低了，它限制功耗了。马上要进入大混战了。还有我的真我还有3%的电，它应该不能把我熬死吧？但现在真我其实还是120帧啊，它没有出现像爱酷一样的那种情况啊。我这还有40多帧呢，不说了。40多帧啊？47、30多帧都有，它帧率非常不稳定了。哇，你那边好卡呀！爱酷打团直接30多帧啊！哇，44，你现在这边8、90，现在没什么人了，剩余2%，哇，吓死我，我也太关机了。我60帧，你哇看，53 ，OK。打团是这样的，这么多人。47，这2个手机现在都比较卡了。哇，它居然坚持完了，这个爱酷啊！哇，帧率一直都掉了30帧了，那负载那么低，当然了，它120帧啊，前面一直稳的。我的爱酷我就帧率跟随机的一样。这把10v10打了快17分钟，真我只是人多的时候会帧率低一点，它现在只有2%的电了。爱酷就是帧率跟网络都很不稳定，就是很随机吧。我打的时候就不知道在干嘛，最低的话见到过30多帧，偶尔蹦到个100多吧。主要真我它网络并没有什么问题了。对啊，我就很不稳定，打得很不舒服的。爱酷现在还有1%的电啊，还没死呢。现在是傍晚的6点47，我们今天用了6小时56分钟的手机。最后的1%就打微信视频动画吧。你也是2%了呀？我感觉我有点悬了。这2个手机已经打了1分多钟的微信视频通话了。右边的爱酷1%，左边的真我2%，而且他们现在的网全都是5G-A 啊，可以证明这里的网是非常好的。但是刚刚爱酷就网络波动非常的严重啊。事发突然，朋友们，这个真我要进入超级省电了，哈哈，不会真被熬死了吧？1%了。超级省电而已。好，又重新加入进来了，界面都有点不太一样了，但其实他们屏幕亮度还是差不太多的嘞。用了6小时58分钟之后，真我进入了超级省电模式。所以他们现在负载优势不太一样了，因为真我是4G 网啊。然后爱酷这边是5G-A 啊，这爱酷啥情况啊？1%赖着不走。朋友们，事发突然，就是10分钟，大概10分30秒啊。这个真我没电了。真我的续航时间差不多就是7小时05分钟。对，6点58分啊。这个爱酷把这个真我熬死了。快点加进来，再熬它。因为刚刚这个真我已经没了呀，所以爱酷我们又重新打了，没人跟他打了呀。换人跟爱酷熬了。朋友们，现在这个爱酷在真我没电的时候还打了现在已经是16分多钟的微信视频通话了。之前是打了11分钟，那就是马上就28分钟的微信视频通话了。也就是说，它这个1%的电量打了5-6分钟的王者荣耀10v10，打了28分钟的微信视频通话啊，我就不知道这种1%有什么意义啊？我感觉正常人可能10%以下或者5%就是找充电器了吧。除了我们这种，结束了，你刚刚就结束了。好啊，还差30秒，哎呦，给他算打29分钟呗。那他的加8就是给他算7小时25分钟，好吧？他的续航。啊，你怎么说啊？好，待会儿再喷。
最后给大家看一下，是有这个微电精灵的，这个微电精灵可以打大概4分钟左右的电话吧，它官方反正是这么说的。好的，就由我这个 iQOO Z10 Turbo 率先进行总结。今天它的亮屏时间是7小时25分钟。这个续航成绩乍一听非常之牛啊，毕竟它有7620的电池，但是这个续航成绩我本人非常不认可。首先，在除了我们最后进行那个阶段之前，一直是7200电池的真我比它多4%左右的电量，而且真我的亮度还比它高好多个档次。也就是说，在日常使用中，如果你不像我们这样用到没电的话，真我的表现明显是要比它好的。这iQOO我不知道它这样的电量策略有什么意义啊？就是它在4%、5%的时候给我锁性能，我打王者网络跟帧率都非常之卡，然后最后1%的电打了5-6分钟的王者荣耀10v10，然后打了29分钟的微信视频通话才关机，活把它熬死了。当然了，这个真我最后的王者荣耀10v10的负载也比它高一点了，因为它帧率很不稳定。就是除了像我们这样用到死，你平时用就是会觉得真我的续航才是更好的呀。你这让人用到5%，不是去找充电器了吗？我只能说绿厂确实听劝，好吧。之前其实最后1%比较猛的是绿厂啊。怎么这个？怎么现在iQOO变这样了呀？就是这一台iQOO啊，我们之前其实也没遇到过这么离谱的。对。这台iQOO Z10 Turbo 在这个版本下，它的电池策略真的非常之迷，它的后备隐藏能源有点太离谱了。那么接下来我再说一下它今天的整体表现吧。除了步行导航它比真我好一点之外，它几乎没有任何优点了。它亮度非常之暗，还动不动就锁亮度、锁帧率。刷那个美团吧，我觉得是非常卡顿的。它的联通跟电信信号在厕所比真我好一点点，但我说实话，这两台手机的信号在厕所表现都非常糟糕，并且下午在那个树叶上面找表现也非常之差劲。反正总之，这个iQOO Z10 Turbo 我是完全不推荐吧。今天真我667 Turbo 的总体续航时间是7小时05分钟，这个成绩我还是比较满意的。但是呢，我们金闪闪拆的是60赫兹，如果拆的是144的话，我感觉它可能就是6个半小时左右的成绩吧，但也可以了，毕竟6个半小时也是完整走完我们一天的流程了。这个表现我得说一下，在我们的这个流程里面，6个半小时加上它这个亮度，那是真的已经很不错了。但它现在打了60帧的金闪闪，有7个多小时，也很不错了。而且这我记忆犹新的一点就是它在大太阳下刷5分钟微博，那个亮度非常坚挺啊，几乎不掉的，就达成了我们这种对比两台手机里面在微博亮度那个环节差距最大的一次啊。没怎么掉亮度，它也不锁帧，而且在大部分室内环境下，它也是比iQOO亮的。真我今天表现不好的一点就是它的步行导航会稍微差一点，还有这两台手机的步行轨迹记录也不怎么样，都是那种比较差的水平吧。除此之外呢，这台手机就没有什么太大的槽点了，今天用得下来都还挺不错的。符合这个价位吧。这两台手机的拍照呢也是有一点区别啊，因为这一台它是没有超广角的，虽然真我有一个超广角，但是那个素质也就一般吧啊。我觉得大家对这两台手机的拍照就不要有过多的那个要求了啊。算法呢，那确实还是蓝厂厉害一点。但是呢，其实整个的拍摄的体验呢，肯定是真我会好一点了。这个 Z10 Turbo 呢，就给我很快就降亮度，并且掉帧了啊。我还要提一点的是，这台iQOO在今天的发热也是比真我要严重的蛮明显的。然后它就会降亮度啊，我拍照都看不清。现在夏天就要来了，这在户外怎么用啊？真不如选真我。非常之坚挺啊！反正这200块钱的差价呢，我觉得是物有所值的，好吧？虽然说这个iQOO呢，好像是续航好一点啊，你日常用你用不出来的，我说实话。就大家可以想一想，你有多少的时间会用到那个1%啊？这个真我觉得外观还是好看一点的。它这个后盖还是挺有设计的啊。它现在的售价是1999，红米 Turbo 4 Pro 是1899。我觉得这个价位的话，这两台手机表现都还可以。你就喜欢红米买红米，喜欢真我就买真我吧。其实我会更推荐真我一点，因为它那个亮度真的好顶啊。好了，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不要忘记了一键3连加关注啊！现在已经7点多了，天色渐晚了，很辛苦啊！大家给我们来个一键3连吧。那么更多精彩视频，请继续关注离线玩家 online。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